南非执政的非国大领导人星期二上周举行记者会，宣布他们决定不会被身陷麻烦的祖马总统继续担任国家元首。媒体报道，非国大的全国执行委员会在普利托尼亚经过13个钟头的马拉松会议之后，在星期二凌晨决定罢免祖马。看来这项决定在非国大主席拉马福萨星期一深夜在普勒陀利亚和祖马私下会面之后最后作出。南非国家电台较早前的报道说，非国大的全国执行委员会要求祖马48个钟头内提出辞职。非国大作出决定之前，和丑闻缠身的祖马进行了一个星期争取他辞职的谈判，但是并无结果。自从拉马福萨去年12月在竞争当中击败祖马的前妻担任非国大主席以来，要求75岁的祖马辞职的压力日益增加。